如果时间能够停留在这一刻多好。可是你明天就要北上办案了，是不是？那我是不是不能陪你去？想一想。等我回来，我便娶你。一年做一曲同心，一意梦星月，夜夜流光相佳节。今生几许无戏，眼里一世未解，凭此生不可作别。如母王一刻如心间，寸寸相思牵扯不可说的谎言。可知啊，君心似我心，从此两心相惜，不再孑然是。你写的什么？我要娶你。真的吗？可惜啊，说出来便不灵了。传灯呢，咱们怎么才能知道哪个是沈大人放的呀？我就是知道那个啊。祝卿好，不敢怨你得到所有你想要的，只愿你得到的不再失去，一生无忧。莫问归路，只求余生能与你并肩。一世一月，不负拍手为情愫。